大点，大点，这里是口子。这个螃蟹大不大？这么大一个。今天我们又来了啊，用心谈吐啊。今天我们再次来挖一次螃蟹啊。今天跟着我爸啊，老师傅出马。前几天有粉丝也找到这里来挖过了，他跟我说2个小时，连那螃蟹洞都找不到，可能找的方法不对啊。今天去看一下我们能不能挖到啊。前面这个是我爸老师傅，抓螃蟹抓了几十年了啊。这里发现一个大洞啊，但不知道这个螃蟹在不在，感觉像不在的，没看到足迹。我们拿个钩子探一下看看啊，在不在？挖了这么深啊，确定螃蟹没在里面啊，里面没有螃蟹的啊。我们不让新手轻易的来挖螃蟹，就是这个原因，看到没有？这是一条深沟，现在涨潮，潮水就上来了，看到没有？一旦如果说跨过这条沟到对面去了，涨潮了，你就回不来了，只能等退潮。这个沟非常深，可能有4、5米深，所以说不熟悉环境的或者是新手的，千万不要轻易来尝试，里面风险还是挺大的。一旦被困就得6个小时啊，退潮涨退潮要6个小时，所以说千万不要来轻易尝试。哎呀，这是曾经一个老洞啊，别人挖过的，现在没有螃蟹了。你看这个蜕壳的脚大不大？看到没有？这个螃蟹不是小于半斤的啊。它这里你看，它有足迹啊，这个就是它的足迹，它的足迹啊。这个螃蟹很大的，看这个洞，下面这个洞这么宽，估计7、8两啊。抓到了啊，赶出来了啊，抓到了。这个螃蟹大，1斤都有可能有。啊，一只壳。哦哟，这个螃蟹大不大？大点，大点。这里是口子。这个螃蟹大不大？这么大一个，就这个螃蟹是非常瘦的啊，非常瘦的。蜕壳3天，蜕壳3天啊，没挖赶出来的，这么大一个，你看。哦，这样，这么大一个啊。这个别人挖过的老洞里面有个大螃蟹啊，这个螃蟹很大的，别人也是没挖出来，太深了。我跟我爸商量一下，要不要挖。这个要挖的话，没个2个小时是挖不出来的，工程量非常大啊。我们考虑一下要不要挖，非常大这个螃蟹。考虑了一下啊，算了，这个工程量太大了，不要挖了啊，放弃了。这里面有个螃蟹啊，这个螃蟹应该挺大的，半斤以上的。我们先拿钩子看一下啊，这螃蟹应该挺大的，这螃蟹。碰到啊！我们把它赶出来。还很深，目前为止还没看到螃蟹啊，但这个螃蟹肯定在的，100%在的啊。再挖一下，我们再拿钩子探一下啊。又一个大货啊，但又是一个很瘦的大货，1斤左右啊，掉了一个角，跟第一个一样大，金货，又是个金货啊。看到没有，2个大货啊，多少大？你看一下，你看，抓起给你看一下啊，非常大，还很凶，我操！我们拿个手脚的，看多少大？看这个脚，虽然瘦了点啊，2个。